这是一款自带动作优化和音效的近战武器模组，模组名为现代科技动作优化。作为一款手速快就能白嫖到的模组，它所添加的近战武器数量还是挺多的，足足有11把。看看这些武器的外观，除了铁骨这样比较特殊的武器之外，武器的贴图还是蛮不错的，并且这些武器在夜晚还是可以发光的。这款模组介绍说是带有动作优化的，确实没有骗人，但是动作都是比较简单，仅仅是简单的挥砍劈之类的，和比特萝卜那些比较成熟一些的武器动作比就要差很多了。比较特殊一点的武器动作就是这把收割林的动作了。至于武器音效的话，倒是没什么多说的，中规中矩。不过这款模组的作者每次改付费都挺快的，也不知道有多少兄弟抢到了。同开发者同时还上架了一个名为打劫的模组，这款模组添加的道具就是这个名为打劫，外观是2把剑交叉的道具，对地点击就可以使用了。打劫？劫什么？解开我最神秘的等待，星星坠落后再吹动。这个音质不敢恭维，并且会持续循环播放，想停止的话用键就可以了。